大嫂，你这个汤圆太好吃了，教我啊。吃了2碗了。好。哎，小伟，你年纪嘛也差不多了，什么时候交女朋友呀？奶奶还等着抱孙子呢。是啊，大的心对。喏，这我女朋友呢？你看看，这啥样？你听他瞎说。哎呦，我跟你们讲，现在年轻人各种社交软件选择性多得很。这不是测试，中国政府已针对您所在地区发布了紧急行动通知，请等待更多信息。台湾共和国已与中国交战，如果您在室内，请留在室内；如果您在室外，请前往您所在地区最近的避难所，不要与敌对势力交战。保护自己和家人是你的责任。台湾政府预计在数小时内崩溃，立即寻求非地面避难所。中国政府将在几分钟内入侵台湾政府。